消毒。又来装鸡蛋了。好了，来几个包？哎呦好！从那边工厂带的蛋去了，到这里再装。装车，看这都是娘子军啊，人多力量大呀，搞定了。9月1号下午5点钟了，大家好，我是飞猫。去宁波的鸡蛋装好了。本来就可以上了高速直接走了，但是大家知道的，我前2天把那个发电机寄回到山东厂家去修的，28号给我发出来，百世快递，29号、30号、31号、1号，今天中午刚刚送到我老婆店里去，4天功夫啊，从山东到南通啊，吃不消。现在回去拿发电机，这个天不带发电机吃不消，太热了。走了，先回家。这个右边就是我们如皋的花木大世界啊，现在已经转型升级为如皋盆景风情小镇，有空来看看。回家吃了晚饭，洗了澡，7点半了，到了镇上，到张师傅店里拿发电机。哎呀！哎呀，张师傅店里灯火通明啊！哎呀，哎呀，张师傅啊！哦哟！但是我今天他送来我都还没注意，你要不说没有，他这个是里面送的机油，机器应该没问题。来拆下来看看，这个油不知道从哪里出来的，他这个应该是你要不然看这倒过了。汽油肯定没有的，把这个拆开来看。下一次说一句打电话。这机油缺一点，要补一点机油。先装到架子上再说，要不然加不到汽油。我随便，你走吧，你走吧。走了。哦，走了。晚上8点1刻了，这个发电机似乎还有毛病啊。天太黑看不见，先把它装到架子上面。如果不装到架子上面的话，汽油都加不到。走了，现在走了。
明天到宁波那边再说吧。